等一下，这样不对。家电使用误区第一名，大家知道是什么？一定是滚筒洗衣机。这上面很多功能啊，99%的人都用错了，甚至有一些功能它一次都没有用过。尤其是筒字节这个功能，今天我专门录一期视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像这种侧开门的洗衣机应该如何使用这个功能。大家记得给我点一个小爱心或者竖一个大拇指，把这条视频收藏起来，以便日后想用的时候找不到了。也可以把这条视频转发给您家里边有这种洗衣机的家人和朋友。筒字节这个功能啊，不管是这种侧开门的滚筒洗衣机，还是向上翻盖的涡轮洗衣机，它都有这个功能。只是有的叫筒字节，有的叫筒清洁。但是这个功能大家记住了，它可不是摆设，它是清洗洗衣机内桶非常实用的一个功能。如果您从来没有使用过筒字节这个功能，彻底清洗过洗衣机的话，那么你洗白色衣服的时候就容易出现这种黑色的小点点，洗深色衣服的话就容易出现这种白色的毛絮和这种小渣渣。来看一下，这些脏东西都是从洗衣机内桶的洞洞眼冒出来的，甚至还会出现一股发霉的味道。咱们在家清洗洗衣机啊，如果像网上拍的那样特别夸张的方法，非要花200-300块钱请师傅到家，然后把咱们的洗衣机大卸8块才能清洗干净吧？这种方法啊，它不仅浪费钱，而且还会大大降低我们洗衣机的使用寿命。因为啊，帮您清洗洗衣机的师傅，不管他有多么专业，他拆卸完之后是不是还要再组装回来呀？但是他组装的工艺远远达不到洗衣机出厂时的装配工艺，所以啊，不建议大家咱们频繁的去拆卸洗衣机。如果呀，你想在家把家里的洗衣机清洗干净，千万不要相信网上那些偏方，什么可乐啊、加白醋啊，或者在这个头料盒里边加一些洗衣液呀，这些都没有效果。真正有效果的方法，就是在咱们的洗衣机里边加入一些专业的清洗剂。选择专业的清洗剂，也不要放入到这个头料盒里边。我们只需要把这种专业的清洗剂啊放到洗衣机内桶。我们选择洗衣机清洗剂的时候，一定要选择这种除菌率、除螨率都能达到3个9的这种。正确的方法大家记住了，将这个洗衣机机头清洗剂倒入内槽里边。倒好清洗剂以后，我们关上洗衣机门，打开电源，调到筒字节这个位置。筒字节这个功能啊，我们每隔1个月都要用一次，给我们的洗衣机做一次深度清洗。清洗的时候就选择这种专业的洗衣机头清洗剂。感兴趣的可以点击一下视频下方链接。再见。